主料，香干150克，榨菜一袋，肉丝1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青红辣椒、葱、姜、糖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香干、榨菜一袋，肉丝、肉切细丝，用少量酱油、料酒、盐、少许淀粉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香干切丝，榨菜冲洗一下，如果买来的榨菜丝比较粗的话，也可以切一下。锅烧热，放地油，油微热，放葱段，姜片包香，倒入腌制好的肉丝，大火煸炒2分钟这样，然后倒入香干和榨菜，少许青红椒丝一起翻炒，加少许水，加点盐和糖，一分钟后炙收的差不多的时候，就可以出锅了。烹饪技巧，香干切丝，榨菜冲洗一下，如果买来的榨菜丝比较粗的话，也可以切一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